平常我们看到的火车轨道不仅能够承受列车的重量，还能承受住列车高速行驶的摩擦力。然而你知道吗？列车铁轨在铺设的时候看上去是比较柔软的，好似随意就能摆出自己想要的形状，就如同面条一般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其实铁轨并不是非常坚硬的结构，而是拥有一定的韧性。列车长时间在铁轨上运行会产生震动和冲击，如果铁轨非常坚硬缺乏韧性，就有直接碎裂的风险。而且铁轨也会受到热胀冷缩效应的作用，特别是在一年四季温差较大的地区，需要为铁轨留出足够热胀冷缩的空间。普通铁路的接缝就是来源于此。如果铁轨硬度过高，缺乏韧性，就可能导致两条铁轨接头的部分被压碎。因此铁轨在制造时会通过特殊的工艺赋予铁轨一定的韧性。在建设一些特殊工程时，还会采用韧性更高的铁轨，这才让铁轨呈现出面条般的扭曲。